小油库玩。嗯嗯，好饿呀！爸爸，快过来！儿子，你怎么了？爸爸，我好饿。这大晚上的，你妈又出差了，不在家，去哪儿给你弄吃的？爸爸，你的宝贝儿子快要饿死了。那我去给你买方便面吧。好啊，好啊，谢谢爸爸。你能吃几袋啊？一袋或者两袋。到底几袋嘛？好想知道是谁设计的方便面的分量，真想揍他一顿。闲的没事打人设计师干嘛？买一袋吃不饱，买两袋吃不完啊。仔细想还真谁是设计师？喜欢记得订阅哦。